你只是公司的草，却是家庭的天。在公司，你真的不重要。不管你在什么职位，你只是单位的草。你离开了公司，太阳照样升起，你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重要。即使你是干部或主管，莫说有几个人对你是出于真心，一旦退休凋零，又有几人会把你记牢？人走茶凉是公司的常态，别以为自己是公司不可缺少的栋梁柱。在家里，你真的很重要。不管你在哪里，离开了你，家就不能称其为家，孩子就没有了爸妈。你千万不要以为为了养家就可以离家。家之所以为家，那是抱团取暖的地方，那是阳光普照的小世界，那是孩子温暖舒适的小港湾。人生短暂，如果想为你的爱人留下美好的回忆，让长大的孩子留下美丽的念想，你真的很重要。有时候生命可以很坚强，也很多时候生命却真的很脆弱，因为人生无常。请珍惜与家人在一起的今天。今天之所以是今天，那是因为是今天。透支身体换得所谓的成功和名利，会瞬间一扫而光，最终还要再用钱财去修复我们的身体，给家庭增添了负担，最终带给亲人感伤。倘若你因任何原因离世，那么对于你的家和家人，天就真的塌下来了。那是不可弥补的痛，那是撕心裂肺的伤。过热的在意功成名就，却冷淡了家庭的温暖，忽视了对孩子的教育，轻视了对老人的尽孝。这不是你所爱的人真正愿望，孩子的不成器才是你一辈子重大的创伤。在公司里，今天再大的事，明天就是小事；今年再大的事，明年就是故事；再任再大的事，离任只是传说。当你退休之后，你才知道什么才是真正的根。对于我们每一个人，适度工作，保重身体，多陪家人，教育孩子才是最重要的。少在外面应酬，多对老人照顾；少些酒肉朋友，多与家人交流；少些花花肠子，多点香夫妇教子。一个人只有尽到本分才有福分，所以请记住，你只有在家里是无人可以取代的。对于你的家人，你才是最重要的。家人苛求的并不是荣华富贵，而是需要有你的关心和陪伴。